那今天呢，我们要来玩的是那个 golf with your friend， 高尔夫是你的朋友吗？应该是这个意思啦，是吗，小红？是这个意思吗？是吗？golf with your friend 是高尔夫是你的好友吗？这个意思吗？与你的好友一起打高尔夫？哦，不是高尔夫，是你的好友。哦哦，好好。对，这个游戏叫做与你的朋友玩高尔夫，好不好？没事没事没事。OK，